今天是背的柴，我姐姐在后面打药，看见吗？两姐妹今年在家送地，种玉米麦，她玉米都被老鼠吃光了。看一下我姐哈，老姐你别打了，你看，你看我们家的玉米，全部都被老鼠吃光了，看见没有？你还不结婚，还在家种玉米，我看你今年本钱都拿不回来。哎呦我的妈！看我姐那么勤快，亏本了，亏本了。看我们家的玉米，这死老鼠真的是全部咬成这样，就剩个杆杆，一大片的玉米都没了。本来想着今年要是玉米。卖得好的话，把玉米卖了，然后把我姐给嫁了，整点嫁妆给她呀。看来今年没搞头了，我坐在这里哭算了，我太难了。我明年不想种地了，我要出去广东打工，去广东泡仔。哎呦我的妈！看我的玉米，一大片。看见老鼠吃的，哎，老姐你哭吧，哎，哎呦我的妈，真难了，我太难了，嫁又嫁不出去，种个玉米啊，老鼠给吃光，难怪你没男人要，原来老鼠也不喜欢你。Thank you.